见兄弟非是吉星。夫和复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近如宾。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宗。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离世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弘。军人城中国有真祥，军霸城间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污德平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数混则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谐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自觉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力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，独忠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练发言行。四切或戳，砥砺琢磨。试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。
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同登。亲哉勿呼10颗手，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三帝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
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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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谢谢。谢谢立明前贤导读哦，谢谢。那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，谢谢，晚安。各位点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祝领任晚安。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